铁人不畏酷寒，搭载有机发光半导体后，暴雪中也能照亮前途。欢迎来到古墓奇兵，我是天兵。哎、欸，你这个小小兵，天兵是我好吗？你失忆哦，我才没有失忆嘞。上周，哎、欸，古墓奇兵，我们小队长讲到的风太，他是上周最强的妖股， yes. 短线涨幅20%。拜托，还记得我挖到的那个太阳能化石吗？星光钢还有夜辉，哎、欸，两周后也有涨，涨多少了？要掌握财富密码的是我吧？哦，好啊好啊，那你行，那个化石交出来大家看一看。看化石前请订阅我们的频道。诶，这个天兵上次的生机类股呢已经让我非常刮目相看了，没想到这次还有这星光钢跟这夜辉。那么仲哥不得不对这天兵呢这一拜挖到化石呢非常期待，赶紧交出来吧。我挖到的是钢铁股化石，钢市反转讯号浮现，外资也悄悄布局，结合解封之后还有印尼禁止铝土矿出口，股价准备大爆发。怎么样，快服输？哼，上次你说我是猴子把戏，这次给你点颜色瞧瞧。龙哥最看好你了，我一定站在你这边。你是不是心虚了，只会一直呛虾而已？赶快把你的化石交出来。我挖到的是主动矩阵有机发光二极体类股化石。iPhone 14以后就是 AI OLED 的天下，迟早会跟着苹果飘果香啦。还主动矩阵发光二极，对不对？还主动矩阵有机发光二极体类股化石嘞，还不是花拳绣腿嫩卡黑，还不一定嘞。其实我是想要给大家一些新的想法啦。主动矩阵，我帮你，队长，队长是不是讲不出来了？主动矩阵有机发光二极体，哦，好像很厉害。其实我从一开始就非常看好你了。这钢铁是不是砰？我们赶紧来看看我的分析吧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中国大陆宝钢这边是调涨的报价，接着呢，中钢跟中红呢也是跟着往上去调涨，所以整个报价是止跌回升的情况之下，市场对它的评价模式呢也会跟着去做个调整。印尼这边是原本是禁止镍矿出口，接着铝土矿也是禁止出口。再来呢，中国大陆呢为了这贸易壁垒，它是积极在找寻新的矿源，所以报价会不断的往上去调高的情况下，大家去留一下资金流向。智慧型手机呢在缺乏新的应用的情况之下，不止非屏阵营，其实呢苹果手机呢也已经卖不太动了，所以各家大厂正在加速升级它的规格。那这 AMOLED 呢会成为未来面板的市场的一个主流，那它的报价呢在这 Q4 呢已经逐步止稳了，所以接下来有机会这样开始往上涨。那我今天看到这苹果接下来 IT 产品呢会全面转为一个 AMOLED， 所以我认为说这个市场呢有机会开始做个加温，那大家一样要留意它的资金流向。哇，这样不是花拳绣腿嫩卡黑咧。诶，队长，你不是看好小小兵的化石吗？对对对对，那你的呢？对对对，那我也很看好你的，那钢铁非常好，真的不行，你还是给我拿出来。哦，好好好好，我们赶紧来看看我的吧。越小时，那我这集挖到化石是跟美国暴风雪有关。那我们都知道这个美国迎来霸王节暴风雪，所以使得整个美国陷入个最寒冷的耶诞夜，那有人受害就会有人受惠，所以要去留一下暴风雪这边有哪些受惠的一些相关产业。首先先看到汽车零组件，那这边汽车陷入在暴风雪里面，那有一些零组件呢必须要做个更换，这样我们可以看到道路中断了，那这边物资也没办法运送，所以无人机产业有没有机会再次点燃这把火呢？另外大家都待在家里，宅经济也有机会同步受惠。再来我们也可以看到这塑化类股在 Q4 呢都会进行一个税修，那在暴风雪这样的情况之下会不会提高塑化的报价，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去留意的方向，那请大家一定要在接下来去好好留意资金流向的变化。哥哥，你这化石我不给过，再来一颗。队长，我表现一直都很杰出，我也不服，再给我一颗。好，没问题的，我们赶紧来看看我们的月光宝盒吧。那近期呢有很多投资朋友来问我说，经济呢到底会不会衰退？那我这边给大家一个答案，经济呢肯定是衰退，而且是呈现一个缓步下滑的。联准会把利率调高到 5%， 这峰值维持 5%， 而且2024年之前都不会降息，所以企业借贷成本会往上增加，或许还有一些个股可以往上涨，但是呢大家没有办法敌过这个大环境的变化，所以经济呢肯定会是衰退的情形。但是呢这边有没有什么样相关的个股呢
能对抗这个衰退，我们认为还是有的。经济呢开始陷入衰退，避险资金呢会开始流入这一档股票，而且当联准会开始降息之后，他又享有评价调高的一个优势。从殖利率倒挂到经济衰退再到货币宽松，走完这整个流程，这档个股获利呢将超过 30% 以上。所以这档月光宝盒大家一定要来好好把握，我们一起来好好对抗经济衰退。原来是妖股来着，月光宝盒都在队长的 Telegram Fly1768， 赶快加进去挖宝咯。喜欢我们的影片也别忘了按赞订阅加分享，公募骑兵，我们下回再会，拜拜。加油娜娜。你想赚钱吗？订阅理财周刊频道，18位专家提供最快最多样的看法，从每天早上10:30到晚上10:00，每30分钟就有一档最新影音上架。你还在等什么？下个富豪就是你了。